哟，老同学，你是？看来欺负的不够狠啊，这么快就跑了。原来是你，这你女朋友啊，还挺漂亮的。请你放尊重点。我就不尊重你，怎么了？给我坐下。Empty hearts and neon lights, they're playing with my mind. Gotta get out of here tonight. Oh, I wanna run off and fly. And I'll tell my 老同学，你还是那么好欺负，你还是那么爱欺负人。那都是过去的事情了，你怎么这么记仇啊？看你嘴笨的，笨得像棉裤裆似的。你那个青梅竹马的男朋友呢？分手了吧？没分手，他只是帮我买水去。渴吗？这里有水。嘿，美女，你想要我的微信吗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。我觉得已经没有相亲的必要了。你看看你，你出门不照镜子的吗？这样子就让人家出来相亲。不好意思，我就要休假。Stop wasting time. 是心动啊，糟糕眼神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刚搬来的邻居，今天出门倒垃圾忘带钥匙了，手机也没拿。好，你等我一下。Yeah, I wanna run off and fly. And I'll tell myself it's fine to be alone. Just to find somewhere tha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. 那我们进去里面聊。小智，他就经常欺负我的前男友。你怎么了？